你愿意嫁给我吗？我愿意。哎呀，拉倒吧，快起来吧，尬死了，你演不下去了。你准备好了吗？准备好了。天哪，还要再来一次吗？咱走。你这么重视他，他一定很开心的。你姑姑给你介绍了一个对象，是个公务员，他家里可是体制内的，以后啊不愁没车没房。明天跟我去见见啊。妈，我都有男朋友了。那个杨帆有什么好的？没车没房，他不是本地的，你一个好好的老师就应该找个公务员结婚，那样多光彩。你不用管了，我会跟杨帆自己说的。你呀，要不我上前去问问。一定是挺好软。我以为余生没有勇气去爱，直到遇见你是例外。我们漫步茫茫人海，小心翼翼计划着未来。杨帆，杨帆，你怎么在这儿？你怎么了？要不咱们还是先分开一段时间吧，我有点累了。你在说什么？不是说好过两天见我父母的吗？我刚才看见阿姨来的时候。你都听到了？忘掉你的所有风雨雨滴，一次大步往前走，我又怎么能够忘掉你的温柔。确定这样做？我没有那么稳定还体面的工作，我连买个钻戒都要花好长时间，他的条件应该把门当回来了吧。伸手，我打你这一下，因为你是个混蛋，你居然不相信我。这一下是因为你有事以后闷着，不跟我沟通，咱俩一起解决。最后这一下，我再告诉你一遍，我根本不喜欢什么铁饭碗，我只想要一双筷子，一个碗吃饭，你记住了没？我记住了。回家给我抄十遍，我要检查。你说的是什么？跪下，求婚。我愿意。我想我会开始想念你，可是我刚刚才遇见了你，我怀疑这奇遇是个赌局。我想我已慢慢喜欢你，因为我拥有爱情的勇气，我任性投入